鱼啊，正口。哎呀，看着活跃呢。Hello， 大家好，我是肥狐。大风大浪好钓鱼吗？大风大浪如何才能清晰地观察到我们这个漂向？我相信这是我们大多数野钓钓友所关心的问题。我也经常观看一些我们自媒体创作者给大家分享的大风大浪如何钓鱼的方法，但是我发现了一个弊端，也就是说，他给大家分享这个方法，有可能不是他自己所使用的方法，或者是说是他凭空想象的一些理论知识，然后给大家分享，没有经过实战。首先就是他们分享的大风大浪用吃铅量比较小的长尾的鱼漂来垂钓，这样鱼口更明显。我想问的是，现在天气这么冷，我们野钓钓友用竿最少在5.4米以上，不要说很大风很大浪，就是3级风4级风，你如何能把吃铅量这么小的浮漂抛到我们的钓点？如果你抛不到我们的钓点，或者是说抛不准，我们如何提高我们的渔获？这个问题我就期待这些钓友给我一个答案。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有风有浪的天气下是如何垂钓的。经常看我视频的钓友都知道，我用的是加粗尾的排水漂。这个漂啊，吃铅量相当大，而且比较钝，但是大家也能看到清晰的钝口，这是为什么？什么浮漂比较灵，什么浮漂比较钝，这其实都是我们钓鱼人把这个钓鱼复杂化了。在没有出现这个立漂之前，我们用什么钓鱼？用的好一点的就用鹅毛啊、芦苇啊，用的差一点的就是这个我们这边一个高粱杆子啊、鞋底子啊，都可以当做漂，而且也能钓到很多鱼。通俗一点的讲，调和钓的关系是决定我们的双钩在水下是否被鱼能轻松的把它吃入口中。如果它能轻松的把这个鱼饵吃入口中，那么我们的浮漂就会带来清晰的漂向。如果你这个双钩的状态在水底，让这个鱼吃又吃不进，啃又啃不完，这个时候我们是看不到清晰漂向的，我们看到的只是一些杂口、一些乱口，但是我们打上来却没有鱼。所以说，有的时候浮漂不是决定我们能清晰看到鱼口漂向的前提，我们的前提条件是如何确定我们的双钩在水下，让鱼能轻松的把它吃入口中，这才是重点。所以我给大家推荐的方法就是，浮漂我们可以不用改，如果你改了，你很难抛到我们的钓点，抛不到我们的钓点，你如何才能钓好鱼？天气比较冷，鱼口比较弱，因为鱼张嘴不是那么大，有可能就是张1/3或者1/2那么大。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把我们这个鱼线，也就是我们的子线、主线要调整了，因为这个时候鱼力气不是太大，我们可以把我们的主线和子线呢尽量的细小化。我前几天用1+0.6的线组钓上来一条3斤左右的鲤鱼，旁边的钓友说，我今天真的长见识了。只要我们的方法运用的得当，这么小的线组我们一样可以把鱼溜上来。但是我们如果用很粗的线，对我们的鱼吃饵造成阻力的情况下，鱼都吃不进去，我们怎么能看到漂向？所以说给大家推荐的是，冬季、秋冬季我们钓鱼尽量的把我们的鱼线细小化，能多小就多小，只要能让这个线承受到这个鱼的拉力就可以了。我们用小漂就是要它的灵敏性，好多钓友说我用小漂很灵敏，鱼张嘴我都能看到，但是我想问的是，它张嘴这个信号你打得到吗？90%打不到。我们打到的信号基本上都是鱼把饵料吃入口中，扭头走的时候，这个信号我们打的话，有一大部分可以把它打上来。所以说我们抓的信号是它吃饵以后扭头走的信号。这个时候啊，这个浮漂差那么1克半克有没有关系？再一个来说，吃铅量比较小的浮漂，在风浪中和这个吃铅量比较大的浮漂来比，哪一个更稳定一点？肯定是大浮漂比较稳定。所以这就是一个误区，导致了好多钓鱼人呢，越钓越难钓。你拿一个这么小的浮漂，用一个5.4米、6.3米的鱼竿，你能抛多远？首先你抛头就是一个问题，这就是一个误区。所以我给大家的建议是，我们的浮漂不用改变，
改变我们的线组就可以了。秋冬季节钓鱼给大家推荐几点：我们的调钓不要太灵，也不要太钝。我们的饵料尽量的比较软，让这个鱼很容易的把饵料吃入口中。我们的线组要越来越细，目的就是让鱼吃饵的时候可以减少这个阻力。以上就是我给大家分享的野钓知识，觉得视频做的不错的，可以给视频点个赞。觉得有什么疑问的，我们可以在评论区下面共同讨论。